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诺诺，欢迎收看《空中生存》第10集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因为我终于把我哥给拐进来了，以后就会轻松很多了。先给他做个大保健，可惜我只有4个万能激活石了。来接剑，还有鸡蛋面条，只有7碗，我再去买点。这个穿红色衣服的商人上次坑了我20个星星，不过这次还挺良心的，1个星星7碗面条哎，我花了10个星星买了70碗。给小农人1把弩，还有面条，不能亏待了我的工具人呐。那你怎么没想着建个房子呢？这不是一直在等着你来建吗？哇，可以，你这样说，那我无话可说好吧？你说他会给我建个啥出来？火柴盒子还是厕所？老实说，我不太敢尝试。哥，先给你弄点星星呗，去做我家邻居怎么样？你家邻居干啥的？他都没对我干啥，他就是个舞痴而已。过几天就找我比划一次，我赢了他会给我星星做奖励，把我哥气得一脸蒙圈。没事儿，等你缺星星的时候我再带你去。那我们现在坐个抓捕车抓点农夫回来呗。但是我那个岛四周没有围起来，你说他们会不会摔死呀？不会摔死，他们聪明着呢，我告诉你。你这么说那我就放心了。箱子里有斧头，我再给你镐子，还有火箭背包。火箭弹少了点儿，先用着吧。我现在的情况就是没有做水刀，然后还没有浇油。我哥说那就晚上去火山打熔岩巨人。这大白天的，他宁愿等到晚上也不肯给我做水刀。在一起玩久了都有默契了，我是啥想法他也知道。你看天色还这么早，他就传送过去了。我得先去弄点皮革做驾驶座，等我传送到火山，只看到遍地蓝悠悠的大眼珠子。今天也不是地心之夜呀，怎么这么多地心人？打到快天亮时，我只弄到9个焦油，却有21个创造晶体。创造晶体没啥用啊，不是我想要的，他们追着我送啊！回到家，把小车的零件做出来丢给我哥组装。我得在小岛上放个传送舱。沙漠绿洲这边男女老少都集在一起呢，而且这位没什么东西阻挡，特别好抓。我们全都抓回去呗。那你回去再做几个机械爪落。你的意思是一次可以多抓几个？对。然后我们又放了3个上去，哈哈，张牙舞爪的能抓4个了呢。来，坐上去一起传送，就能省1颗星星了。很快就抓到了3个，我哥还想努把力把4个都抓满。但是，一直到晚上，右边的机械爪怎么都抓不到人，好几次擦肩而过都吸不过来。也许3个已经是极限了吧？哇哦，这个小村庄马上就要热闹起来喽！再抓1次就够了，只有2栋小屋呢。那这些年轻的他们不干活的吗？没事，那么大点劲，2个人干活就行，其他的凑个数。3个了，走起！大功告成。不是，他们现在都在房子里呢。不管他，在这儿待着就好。对了，哥，我家的老邻居又来找我了呢，我带你去见见他呗。好家伙，我还没说完呢，你就这么迫不及待了？你知道我老家在哪儿不？松林1站。哎呀妈，他是真急呀！来，他比较害羞，每次都躲在沙墙后面。我哥没好气地说：“你吹了老半天，这就是你家邻居啊？不然呢？你该不会以为是个大美女吧？”我哥默不出声，我就知道我猜中了。你看，我就说他是迷你第1号邻居吧，给人东西从不吝啬，而且隔几天就会来一次。哥，玩了这么久，感觉怎么样？他说什么怎么样？不就是当工具人吗？哎呀，话不能这么说，一来就走上了人生巅峰，就算是工具人又如何呢？对不对？再说你是我哥，我怎么会那样对你？但是要记得每天准时来报道哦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